经常会有观众问我到底什么时候该买股票？那回答这个问题之前呢，我想先让你看个东西。这是我2019年6月19日买入1万美金特斯拉的记录。那当时呢是48股，每股是211美金。在2019年到2020年的7月里我每个月都在以类似的规模买入，但是都分布在我跟我老婆几个不同的账户里。那这个记录独特的地方在于，它是这个账户里唯一的一次交易。那买了之后就再没有碰过。直到4年后，2023年的6月30号，我准备把不同账户的股票全都集中到 Interactive Brokers， 才再次打开看到它。那这时候之前的48股，由于这个股票的分割呢，已经变成了720股。那投资的1万美金已经变成了188000美金。那因为这个记录最独特，最能体现长期持有的力量，所以我就把它保留了下来，留个纪念。所以你问我什么时候卖股票，那我的答案是你最好永远不需要卖股票，也就是巴菲特老爷子说的 Our favorite holding period is forever。但显然这不是你想要的答案，而这句话对很多人都不 make sense， 因为股票迟早是要卖的呀，要不你买它干嘛，对吧？而且我其实也卖过股票，你比如说2020年12月我就卖过一小部分，那相当于现在的1440股的特斯拉，大概30万美金。而在过去的几年里，我也卖过其他的股票。我不是一个轻易卖出的人，在股市里9年我大概卖过6次，但是每次都有非常明确的原因。更重要的是我从来没有后悔过。所以我觉得我的卖出原则应该能够给大家带来一些启发。而在本期视频里我就结合我自己的经历，分享3个卖出股票的思维模型。最后我会解释我是如何理解最佳的持有时间是永久这句话的。那不过在开始之前，我想先花30秒感谢一下频道的长期合作商 Interactive Brokers。那我之所以决定把全部的特斯拉股票集中到 IB 里面呢，主要是因为2点。首先，它的交易成本很低，在很多地区都没有手续费，或者手续费低到没有什么影响。第二，它的这个换汇成本真的是很有竞争力。那我在加拿大买美股，经常要把加币换成美元，那相比那些动不动就收1.5%以上手续费的加拿大券商来说，IB 的换汇费率简直就是太低了，光这一点就足够让我选择他们了。而且现在 IB 还会为你的账户里的现金支付有竞争力的利息，那这对投资者十分有利，因为你可以先把现金放在那里赚利息，等有合适的投资机会的时候呢，你可以立即投资，不用浪费入金的时间。那强烈推荐你点击评论区的链接查看一下 Interactive Brokers， 你点击链接我会有收益，这也算是对我的支持啦。那好，那我们现在就回到视频。那什么时候卖出股票之所以难回答，就是因为你去问别人的时候，往往会得到非常多甚至是相互矛盾的答案。你比如说有人说你要卖掉止损，有人说你要卖掉止盈，有人说如果你的一只股票的仓位占比太大，你就要卖掉一些。但是 Charlie Munger 说一个家庭把90%的投资放到一只股票上也是很 make sense 的。那还有人说当你在 rebalance 仓位配比的时候要卖。那巴菲特经典的回答是当你找到更好的投资的时候，当公司基本面或者股票本身发生质变的时候才考虑卖。当然还有很多在我看来像玄学的卖出规则。所以我们到底应该听谁的呢？我认为这些答案都正确，都有道理。出问题的不是这些答案，而是你的问题。你不应该去问什么时候卖股票，你应该问你为什么最早买那只股票。那这就是我们卖出股票的第一个思维模型，卖出原因要匹配买入原因。那一个投资的买入取决于2个层面。第一，它取决于你是一个什么样的投资者，而你的投资逻辑就决定了你的卖出原因。那我经常说不同的投资者玩的是一场不同的游戏，那遵循的规则也自然不同。那如果你是指数基金的长期投资者，并且手动管理不同基金仓位的配比，那么你可能就需要定期的去卖掉，去 rebalance 调整比例。那如果你手上只持有标普500指数，那么就不存在所谓的 rebalance。那这个卖出规则就对你不适用。那同样的，如果你是一个短期交易者，止损和止盈可能是你卖出的原因，但是对我这种长期投资者，它就不 make sense， 因为止损和止盈的概念根本就不在我的投资字典上。那这里我就想特别的提醒大家，就是你一定要小心你使用的名词，因为语言会影响你的思维和决策。就拿刚才的这个止损和止盈来说吧，他们更多是频繁交易者使用的概念。那如果你是一个长期投资者，或者你想做一个长期投资者，当你把自己暴露在这些交易者的术语里，你可能就会觉得你必须要止损，你必须要止盈。当你只有一只股票，听到别人说要调整仓位的时候，那么你可能就会去尝试购买几只不同的股票，让自己能够去 rebalance。那当你听人家说要去对冲风险，所以你也开始搞什么期权，做什么 downside 保护等等。
那我经常开玩笑说啊，短期投资就像是约会，长期投资就像结婚，他们的规则不同，使用的名词也不同。那在现实生活中，你很少有人会跟一个单纯只是约会的对象去聊结婚后生几个孩子、上哪个学校、春节去谁家的父母过。但是在投资中，我们却经常犯这样愚蠢的错误。在不知不觉中啊，你学了一些你不该用的词汇，不小心就玩了一场不属于你的投资游戏。那这就是为什么我在这个视频里会更加注重思维模型，而不是卖出股票各种具体的情况分析。因为当你知道自己是一个什么样的投资者之后，你会很轻松的学到适合自己的卖出方法。那我自认为啊，我是一个长期投资者，那我卖出的原则也来自于那些我想学习的长期投资者。那我2020年卖出特斯拉股票之后，还专门做了个视频，我说啊，我卖出遵循3个原则：一，当我非常需要钱的时候；二，当公司的基本面发生变化的时候；三，当存在一个更好或者不同性质的投资的时候。你比如说啊，我之前为了买特斯拉股票就卖掉了手上的指数基金和苹果股票，这就是因为我认为特斯拉是个更好的投资。而我后来卖掉部分特斯拉股票，是因为我要寻找一个不同性质的投资，因为在当时我几乎全部的投资都集中在特斯拉身上，这让我很不安，所以我用卖掉一部分特斯拉的钱去买了一个加拿大落基山里的 Airbnb 民宿。那我之前也做视频讲过，这个投资啊，我其实等了3年，终于在2020年受疫情影响，当地的房价大跌，再加上我的特斯拉股票已经翻了很多倍，而且由于我使用的是加拿大的免税账户，卖掉不需要交税，当时就是天时地利人和让我做了这个决定。那现在我们回头检验一下这个决策啊，就是我买这个民宿的时候啊，不到40万加币，然后房价开始猛涨，那3年后的今天呢是70万加币左右，增长75%。那对比2点的股价呢，特斯拉涨了大概15%左右。那除了增值啊，这个 Airbnb 每年都能带来不错现金流。你比如说2022年和23年每年都是8万多的营收。那因为这个房子是全款买的，成本较低，所以利润率也很高。但是啊，这些数据并不能说明这个民宿相对特斯拉是个更好的投资，因为我有信心，如果这些股票不卖，未来的收益会远超这个民宿的投资。但是我去买它，并不是因为觉得它的回报能超过特斯拉，否则我不会还保留大多数的股票。我买它是因为它是不同的，它能增加我的现金流，让整体财务更加安全和健康。但我想说的是啊，虽然这个结果看起来挺好的，但是这不代表当初的决策就是正确的。那关于这一点呢，以及我当时卖股票的更多细节，我们一会儿再说。所以啊，如果你清楚自己是一个什么样的投资者，知道自己的投资逻辑，决定卖出规则就不是一件太难的事儿。但是可惜的是，很多人并不清楚自己是个什么样的投资者。那我们说，在股市里，知行合一很重要，而做到知其实很难。OK， 那你的买入啊，除了取决于你的投资哲学，还可能取决于一个具体的投资原因。你比如说，我是一个长期投资者，就不代表我不会去投机买一些股票去 play。我就干过这个事儿啊。你比如说疫情期间，我买了一个邮轮公司的股票，我都忘了是哪只了。我当时很清楚，这就是投机。那我给自己定了一个规则，在3个月后，或者当它涨了1倍之后呢，我就卖掉。那结果它很快涨了1倍，那我就给卖掉了。那这就是卖出匹配买入原因。那同样的，我2022年投资账户里有一些很少的余额，我就随便买了几只 Google 的股票。但是后来出现了 ChatGPT， 再加上我对 Google 内部的官僚和庞大早有耳闻，我就在股票刚盈利的时候就果断卖掉了它们。但这些都不是我卖掉的本质原因，本质原因是我买的时候就不假思索，纯粹是为了打发零钱，所以我卖的时候也根本就不纠结，这也是卖出原因匹配买入原因。OK， 那遵循这个模型就够了吗？或者说它能够保证你的卖出决策就是正确的吗？答案是否定的，因为即使另外一个人跟我做了同样的一个决策，他也可能认为是自己犯了大错。你比如说特斯拉最高的时候是我卖出价的2倍左右，他可能会捶胸顿足，认为自己卖飞了，一直到现在都活在悔恨当中。所以啊，一个卖出决策是否是正确的，并不取决于客观的结果，而取决于主观的感受，那就是不后悔。那这就是我卖出股票的第2个思维模型，后悔度最小化原则。你真的不要小看后悔的力量，再厉害的人都可能被它给摧毁。你比如说18世纪20年代，牛顿投资了南海公司的股票，那半年内呢，股票涨了1倍，然后他就卖掉获利，很高兴啊。但是他的朋友没有卖，一直持有，然后股票价格就一直涨。那结果牛顿就后悔了，又重新买入，结果这个著名的南海公司股票泡沫破裂，让他失去了毕生的积蓄。然后他又说出了那句著名的话，我能计算出天体的运行规律，但算不出人性的疯狂。
而后悔啊，是这些疯狂当中最要命的，因为它往往会持续很久，让你很长时间不快乐，甚至可能带来更糟糕的后果。那如何才能最大化的降低自己卖出的后悔程度呢？首先你要明白人们为什么在卖股票这件事上后悔。那有句话是这么说的，人们想要的不是知识，而是确定性。那很多人卖股票，表面上看他似乎在找各种卖掉的合理原因，但他潜意识里真正在找的是一种不存在的确定性。他希望在卖掉股票之后啊，股价不会上涨，甚至会下降。人们越希望什么呢？越觉得什么是真的，这就导致自我欺骗，埋下后悔的种子。因为真相往往会戳破这种一厢情愿，让你后悔不已。所以啊，想要降低自己的后悔程度，第一步就是抛弃幻想，承认不确定性是客观上存在的，接受一个事实，那就是在你卖出后，股票的走势大概率会和你希望的不一样，然后在这个基准线上来做决定。第二，考虑各种可能性，避免掉最不可能接受的情况，因为这种情况往往是最让你感到后悔的。那还拿我们卖特斯拉股票的例子来说啊，我当时情况可以说是惊心动魄。那个时候啊是11月，特斯拉刚刚宣布年底要进入标普500，都在预期它可能会股价大涨。但涨多少没有人知道。那时候市场上正好有一些 Airbnb 民宿受疫情影响在卖，但所剩的不多了。所以如果这个投资能做成，必须得在未来的1个月满足很多条件。我记得特别清楚啊，我当时跟地产经纪每次去看房的路上，我都会去报股价，说涨到了多少了，还需要涨多少我才能买得起。一开始我们都觉得有点痴人说梦，因为它得涨至少50%以上才能满足我的要求。但是后来每次路上报价，我们都觉得不可思议，涨得太快了。不过那时候市面上的房子也越来越少了，所以我必须要有非常清晰的决策规则。于是我们就想象了各种可能性，最后决定先规避掉2个最让我后悔、最不能接受的情况。第一，我不能接受我剩下的特斯拉股票少于1个数字。假如我要卖更多的股票，我宁愿放弃投资民宿，因为我知道长期上看特斯拉还会涨很多。如果我手上少1个数字，我肯定会后悔。所以我做了一个详细的表格，那这个到现在我都保留着。那通过规定剩余的股票数和计划买房的金额来倒推出我卖出股票的价格区间和股票数。那第二个我不能接受的情况就是我卖了股票，房子没抢到，所以我规定啊，必须卖家接受 offer 之后呢才卖股票，并且这个 offer 得增加附加条款，假如我搞不到钱，我可以退出。那如果没有卖家接受这个条件的话，我宁可不卖股票买房。那当然很走运啊，受疫情的影响，还是买方市场，甚至还能讨价还价。所以通过规避掉你最不可能接受的情况，你就能够判定出一个清晰的卖出条件。那这就是第2步。那接下来第3步呢，就是根据这个决策的重要性来决定是否做沙盘推演。那如果这个卖出决定不重要，你比如说你要卖的股票占到总投资的比例很小，那么你就根本不需要太纠结，那按照上一步制定出的卖出条件执行就可以了，就算后面后悔了也不会有太大问题。但如果这个投资对你很重要，就像我当时的特斯拉一样，那么你还需要进一步的去做沙盘推演，为每种可能性做好计划。比如对我来说，假如股票没卖，房子没买，最后股价继续涨，要不要卖啊？那下跌了会不会觉得可惜啊？那如果卖了股票买了房子，股票大涨怎么办呀？或者股票大跌，我们会不会再次买入啊？如果买了民宿，但是疫情持续下去，没有游客怎么办呀？等等等等，那每种情况我们都想好了对应决策。当做好这些沙盘推演了，为各种情况做了准备，接下来就可以按照规则来卖出了。实际上这个执行起来并不容易，当时各种情绪交织在一起，我觉得我自己背叛了我的投资初衷，非常舍不得手里的那点股票。那每天股价的波动也让我感受到贪婪和恐惧的力量。而买房子谈判也悬在空中，任何变量都可能导致让计划泡汤。但是因为我有一个把各种情况都想清楚的计划，所以我最后还是执行了。相信我，这种写下来的规则和沙盘演练十分有用。假如没有这些，我不仅可能执行不下去，后面我也会后悔。实际上，后来特斯拉股票持续疯涨，我跟老婆有几次都坐在一起，坦诚不公的跟对方说，我们当时为各种情况都做了准备啦。那现在的这个结果也是我们想到的可能性之一。那为了应对这种情况呢，我们保留了大部分的股票，所以我们是在执行一个深思熟虑的计划，不应该后悔。你可以说我们这是在相互洗脑，但是这很有用，至少我没有唉声叹气，没做傻事儿，能睡个好觉。
那3年过去了，事情的发展呢，反而接近我们当时想到一种最好的可能，那就是在卖出后呢，特斯拉股价是有可能跌破我们的卖出价的，而我们的短租也和预期一样有丰富的现金流。那我们当时也为这种情况做了计划，那就是我们会果断买入，而买入的钱就是用 Airbnb 收的房租。那事实上我也是这么做的。所以啊，说到底，想要做到后悔最小化，你也需要知行合一。那我认为啊，仅仅有刚才那2个思维模型还不够，想要决定什么时候卖股票，你还需要第3个模型，那就是场外大于场内原则。那我刚才把股票投资比成了一场游戏，而在这个游戏场外，你有一个更大的游戏，那就是你的人生和整体的财务。无论你想得多清楚，计划有多周密，如果场外的这个人生的游戏没有运营好，那么是不是卖股票就不是你能说了算的。那什么意思呢？我之前这个视频里分享了为什么大多数人不应该期待靠股市发财，而创造财富躲不开的道路就是依靠自己的主动收入和拥有生意。视频里分享了数据，很多统计都表明，那些真正富有人放在股市里的财富不超过总财富的 30%， 他们大多数的财富都放在自己的生意里。那如何理解这 30% 呢？那它代表一个好的 position 就是不要让股市成为你最大的财富游戏，这是因为你的事业和生意相对股市来说你有更多的控制力，让股市投资占到总资产的一小部分，不仅能够降低你整体财务面临的风险，它还能够影响你在股市里的决策。你比如决定卖出的时候，你会更容易理性一些，不至于患得患失，不怕一个错误决定毁掉人生的整个一盘棋。那我们经常说啊，要在股市里增大安全边际，但是你最大最重要的安全边际呢，往往在场外。我们很多人在卖股票上纠结，除了我们刚才提到的那些原因，更可能是它场外的安全边际不够高。而这个场外大于场内的思维模型，就是说我们要从人生的整体来思考，而不是局限在股市本身。因为当你场外的游戏经营的足够好，有足够的人生安全边际，你根本不需要考虑把那 30% 变现。这就是最好的持有时间是永远我的解释版本。OK， 那以上呢就是我自己在卖出股票时会遵循的思维模型，那希望它能够给你一些启发。那再次感谢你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